嗨，大家好，我是 Nico。 我这次想要跟你们大家分享和讨论关于育儿的问题。那在小朋友年纪慢慢开始越来越大，那当然还有升学，还有所谓的遇到的人事物，都会影响他们的个性，还有他们学习上面的一些等等的相关问题。有的时候不知道自己的孩子在想什么，那最主要就是我们身为家长的会捉摸不定，那也不晓得是应该要给他些什么才是对的，还是给了他错误的。其实有的时候会真的没有任何头绪，有的时候自己不太知道自己的孩子需要些什么，时候会自己去脑补很多东西。那每一个人都是有与生俱来的原始设定，每一个人都是不一样的。那因为我国小的时候我有去学过芭蕾舞，但是因为等级上面越来越往上爬，越后面就是越痛苦越辛苦，所以我就半途而废，没有继续学下去。那现在我变成妈妈的角色了，我女儿到了这个年纪，她会想要去学一些跳舞还是什么之类的，我觉得很好，我会去支持她。我就会希望说她不要跟我一样半途而废，有点像是浪费了那些时间。那我的时候我会跟她说，我觉得跳芭蕾舞很好，而且可以让你的身体还有姿态都变得不错，我是觉得我很喜欢的。跟她去讲很多的原因，去洗脑她，变成我把我的心愿加注在我的孩子身上。以前我觉得我应该不会这样做，但是我发现我自己其实现阶段是这样灌输在我的孩子身上，这样是不对的。当孩子他是会想要跟你说，妈妈，我想要去学大提琴，还是我想要学围棋，还是想要学功夫，还是想要学空手道这样等等之类的，他会想要提议跟你说。那身为家长就会想要问小孩子说，你确定对这个有兴趣吗？你是真的喜欢吗？你是为什么会想要学这个？你可以告诉我吗？还是说你班上同学也有人在学这个，所以你想要跟着学？还是说你在哪一部影片看到了，你很有兴趣，所以你才会想要来跟我说你想要学这一项？最主要就是会希望钱不要花在不对的地方。我举例一下，我最近我女儿近期她是对大提琴非常有兴趣，我就会希望说，你既然已经选择，那你就是要好好的学下去。毕竟学习的过程中都是要经历过比较辛苦的阶段，因为毕竟是从零开始学，所以你会比别人更辛苦。因为刚开始就不是说家里就是音乐班出身，还是说爸爸妈妈还是有长辈们是本身有在学这个乐器的，是没有的，所以会比一般人来讲会更辛苦。那我相信每一个人刚开始学都是会经过这个阶段，因为我们是大人，一定是比小孩子走过更多段的经历，所以会希望小孩子不要走过我们以前的冤枉路。那我现在想要跟大家分享，之前我最早有透过 IGS 的八大智能测量来评断说自己的能力到哪里，最适合哪一种。那还有我先生也有一起做，所以两个可以夫妻之间可以去 balance 一下，还有就算是互补啦，也是说可以让自己更了解自己，那也可以让另外一半更了解你。 IGS 的八大智能评量可以让我们家长少走点弯路。才能等于天赋加知识还有技巧，可以帮助你去觉察到自己的孩子的优势与能力，可以重新认识自己的孩子，也可以改变自己原有的旧想法。在 IGS 里面可以有看到这些孩子的天赋，还有适合学习的模式、思维模式，还有个性、行为，还有适合的沟通模式。这个我觉得真的非常的重要，因为有的时候你会觉得自己跟自己小朋友是完全沟通无效，不管他怎样跟他讲，好像我讲的再怎么细他好像听不进去，就算听了好像也没有懂，这个是真的非常苦恼一件事。做了 IGS 的检测之后，就会拿到一份完整的测验报告书，这里面就会区分把八项的智能检测来看到自己孩子的范围。其实我会跟你们分享这个最主要的原因是，你拿到这个报告书之后，不是单纯的只给你看报告书，虽然里面已经很详细了，但是它里面还会有提供给你线上老师会告诉你去讲解分析说你的孩子你的报告书里面内容一些的细节，我觉得这是沟通上面你可以透过这样子更了解。所以在这个过程中，线上的老师他可以跟你聊聊说你小朋友平常你们是怎么样相处的啊，还有经常会遇到什么样的问题，把我经常跟我女儿相处的过程还有经常遇到的问题全部都告诉老师。老师也会在讲解的过程中时不时的询问你是不是有这样的问题，还是说可以从哪里去做一些小改变，那你们之间的互动会更好。你拿到报告书的时候会有看到很多的图表，千万不要因为有一些图表它是比较偏弱的，你就会觉得好像孩子这个部分是特别差的，因为每一个人都有自己专攻的领域，所以不要特别去纠结这些事情。
那我来先让大家看一下我女儿的检测报告，她有很多的东西，总共有八大智能，她都会帮你分配好了，也让你知道说哪一些是在中的部分，哪一些需要加强，哪一些是你孩子非常厉害，她的强项可以往这边去辅助她。像我女儿比较强人际关系，她是排在最强的部分，所以她是非常注重跟同学的互动，我也有发现说他跟同学互动之间是比较重视的，他反而回到家他是比较放松，他会很注重说同学对他的看法，还有一些小细节，讲直白一点就是社牛啦。那我自己的话是比较社恐，所以我跟我女儿的个性上面是蛮相反的，他回到家他是比较默默做事情会听话，可是他在外面竟然是像一条龙，他精神会很好，他接触到那很多人的时候他会非常的有自信心，他会很想要乐于去分享说这个东西我想要分享给同学，还是我去家乐福的时候他就会说我想要买这个饼干，我想要买这个巧克力，我想买这个糖果，我想要给我的同学一起吃一起分享，这个就是他的个性，所以他会排在一，我觉得很准。另外他比较弱的地方是八，语文的智能，我必须老实说这种东西就是要慢慢去训练，有些人他天生出来他讲话非常的流利，那他就是很适合去做新闻主播，讲话比较不会吃螺丝，所以我会在阅读方面去加强他。我觉得要去加强语文这个能力有很多种方法，比如说多看课外读物，多念故事书，多看报纸，还有是要去多玩一些文字的游戏，我觉得这个家长们要多花一点功夫在这个地方，因为我相信每一个孩子在每一个阶段的学习过程都会遇到不一样的问题，那我们就是接到这个问题的球，那我们就要想办法去解决它。其实我觉得大部分跟我一样会遇到的很多问题，第一个就是小朋友的兴趣太广了，我应该要怎么样去支持他，我要怎么去了解他说他是不是真的喜欢这一个项目。那第二个就是视觉空间，其实我觉得视觉空间是比较算是美感这个部分，每一个人看到的东西他觉得这个东西很漂亮，这个东西我觉得还好，我没有兴趣，我不喜欢，蛮客观的，要看每一个人，所以他在这边每一个人看到的东西，喜欢的玩具或是图像，他们爱漂亮，那对于感兴趣的也会喜欢尝试，有的时候小朋友会让家长们会觉得他是一个非常固执的，像他就有特别讲到说他喜欢打扮穿着，他确实会爱漂亮，但是他的配色是喜欢全身同一个配色，比如说他上半身是穿卡其色，他下半身也会穿卡其色，小朋友美感是这样，那我相信是慢慢可以培养的。另外他真的是喜欢画画跟涂鸦，他喜欢做手作的美术类的东西，颜色比较丰富的，这个是确实是真的。那另外比较能够尝试与接受新的事物，我觉得也有哦，因为我觉得他会勇于尝试他自己想去做的，他不会害怕，因为有些人他是很想要去试试看，但是我看到觉得好像很困难了，没有人在旁边为我加油打气，我就不想要继续做，我会放弃，我会恐惧。第四个是有喜新厌旧的倾向，非常非常，这东西他可能喜欢玩它或是喜欢用它，他这一样东西大概只会差不多短了三四天或是一个礼拜之后他就不要了，要么就放在那边就不再去动它了，终于看到其他新的不要，我拜托这个应该是可以慢慢调整了，我在想要慢慢的教他。第三个是肢体动觉，肢体动觉其实他喜欢有身体的接触，比如说抱抱还是帮他按摩这一种他很喜欢，我觉得他这些都是蛮好的，而且很准，我觉得是真的蛮准的。他也有给一个儿童教养十四型，有这么多的类型，你的孩子是属于哪一型？这边还有帮我勾选了三个，一个是贴心帮手型、好奇宝宝型、肯定赞美型，我觉得这三个都有中，因为贴心帮手他真的很爱帮忙，很鸡婆，我来，我帮你切，这我帮你弄，他很贴心，他很乐于助人，尤其是不管在任何时候，他在外面学校我是不太清楚，但是我只听他讲经常在学校会去想要帮助同学还有帮老师做一些事情，所以他耽误到他吃点心的时间或者是耽误到他整理书包的时间，听到的也是这样。那他在家里面我会请他帮我丢垃圾，还有晒衣服，还有拿一些零零口味名片啊，我觉得他都是很乐于帮忙，他不会说好、你自己拿啦，我不要。好奇宝宝型他还蛮多问题会想问的，就是阿妈你知道麦当劳是什么时候开创的吗？它是什么时候开的？
是在你们年轻的时候，还是你还没有出生就已经有麦当劳了？他问的一些问题是让我都不知道当下该怎么立即回答他，我都刚想说妈妈可能要再查一下这个问题，不然就是要问 GPT 了。对，我到时候查到我再跟你说，就是肯定赞美型。有一些小朋友呢，他是比较有自信的，那我女儿是比较偏自信比较稍微低一点，她需要有人去改播啦，改播就是要去赞美她，鼓励她说，哦你很棒哎，哎这个你做得不错，下次要再加油等等之类的，她去先去赞美，有家人的赞美，还是老师的赞美，同学的赞美，朋友的赞美，我觉得这些对于这种孩子来讲是非常重要的，因为当有人赞美你，你会觉得说，我还有这个动力继续做下去，我做得很棒哦。它里面给予的报告是真的非常的详细，它里面也有解析好奇宝宝型的啊，还有刚刚我全部讲的肯定赞美型的，还有贴心帮手型的，它都是有帮你列出来很详细的东西。那 IGS 他们其实还有一个更详细48项的，他可以去分析孩子比较强项的部分，比如说他是语文能力很强，那就是适合做主播报道或是写文字的。其实文字类的东西，语文类的，它有分很多项，一个是说，一个是写，还有用听，大家常讲的听说读写。那因为每一个人他的强项不一样，有些人听其实很快，而且他很能够快速的去理解，要去把它整理成一个资料。那有些人是写的部分很厉害，他会去创作，会写小说或是散文，那种是比较厉害的，就可以去往这边去栽培。那因为我现在是做的是八大的评量，所以他大概就是帮你把这八项把它分列出来，你就可以从这边大概可以了解说你的孩子其实是怎么样的个性，你可以先初步去了解，我觉得这是一个很棒的引导的方式，你就不会说我的孩子从我1岁到7岁，现在是已经上国小了，我还不知道他到底喜欢的是什么，他的个性是怎么样。其实每个人的基本的原厂设定只会就是这样子而已，他不会因为你的接触一些人事物而有很大很大的起伏，只会稍微小小的改变，但是不会整个人变成另外一个人的个性，是不会这样子。所以我觉得身为爸爸妈妈家长的心情就是希望孩子可以更好，那我们一定是以辅助的角色去帮助他们。当然啊，谁会希望自己的孩子输在跑道上面呢？起跑点其实很重要，我觉得最应该要去矫正自己的想法与观念，因为教养这个部分说实在的还是要依自己的孩子为主，没有办法说用别人的教养方式套用上去，别人可能适合，但是可能套用在我自己的孩子上面就不适合，我会觉得是没有效果，那我自己就必须要拟定一套适合我孩子的教法。我觉得各位爸爸妈妈们真的都辛苦了，所以我会想要建议大家，如果你真的对你孩子想要有更初步的了解，就可以尝试看看八大原质评量，你可以了解到的细节都不一样。如果你对这一次的我所介绍的有兴趣，你可以到我影片的下方资讯栏来做参考，我会放比较详细的资讯给你们。那如果你想要看看之前我与我先生的测评，可以到影片的哪一边你自己先去看一下，因为我觉得两个人之间也是需要互补的作用，要互相去了解，不是单纯表面的去了解，因为表面了解没有意义，你要深入去了解对方的个性，还有他的优缺点，我觉得都非常的重要。那为自己的孩子教养不再走弯路，也不再花冤枉钱，那我们就下次再见咯，拜拜。